欸，我哩即阵恁两个较侪声咧，好无？拍到。我们在921大地震的时候哦，那时候我们对国土计划、国土富裕，我们那时候非常的高涨。那时候对所谓的我们究竟什么地方能住人，什么地方不能住人，什么地方能够有高山的道路，那我们所谓的整个的水库的上游，我们能不能够开发到什么程度，我们都没有一个法源的一个基本的基础在。那这国土计划法其实就是它的上位的法案，好不容易我们在去年年底过了这个法，那我们现在的我们的内阁团队如何针对这一些的实施细则，我们要如何去把它落实，还是把这一套空的法就直接移交给下一个政权？我们请院长来说明一下。那个，国土计划法就像您讲的，去年通过以后，内政部接下来应该要很快的开始去做全国国土的发展计划，同时做一个国土防灾的策略，检讨我们这个土地的整个使用管制。那么在这个国土计划法还没有施行之前呢，现在已经在做的这个全国区域计划要开始做一些修正，尤其是要补充纳入一些敏感地区的特性啊，提出一些防范跟补救的措施。请那个陈部长再补充一下。李委员，我补充报告一下。第一个，国土计划法按照这个法规的规定，我们在一年内要决定施行的日期。那我们希望尽快的实施啊，这个实施我们会更新。没有，我现在的意思就是说，你们只剩三个月嘛。对。那这三个月里面，你们针对这个的实行细则，你们能要做到什么程度？对。还是说干脆都不做了，就交给下一个政权？不会，根据国土计划法的规定，我们有19个执法，如果再加上基金的管理办法，总共有20个执法。我们希望都在拟定当中。我们希望在两年内完成所有的相关的这个配套的这个执法跟这个行政规则。我简单讲就是说，我们现在在讲的防灾哦，这个母法哦，它的实行细则你不把它定得非常周严的话哦，其实都是一些到后面其实很多漏洞就会漏洞百出，是很多的这些的我们所谓的公权力就很难去自爱难行哦，所以这是非常严肃的一个方向，也是非常重要，好不好？那你看嘛，我们现在面对哦不同的灾害哦，我们面对不同的灾害就会有不同的一个风险在。首先的话，我们非灾害地区的话，我们是要做如何来做，就是所谓的预防跟监控。然后在低中灾害的低中地区的话，我们是要准备跟应变。然后高中风险地方，我们是土地开发的一个调试。其实这个是要把它区分出来的，这个就是我们国土规划的一个基本的精神。那你比方说在非灾害地区，我们为什么也要去做它有预防跟监控？我简单讲，高雄气爆就是非灾害地区，那它是会有可能产生灾害，可是它平常是它没有潜在的危险在，可是它哪时候会发生不知道。那你在我们所谓的低中地区的话，就是灾害的潜势，我们的资讯跟在地的这个防灾的避难规划跟灾害的保险机制。然后高中地区的话，就是利用国土规划，简单来讲我们就要进行去套图，包括我们的潜势的灾害地方。其实我们的潜势的问题很多啊，不是只有一个土壤异化而已啊，包括土石流哦，包括我们未来的所谓的一些的高风险的一些易淹水地区，那这些如何去把它整合，整合出来以后，其实就有国土规划的母法，然后依照这样子的一个区分，去划定出我们所谓的居安思危的该有的一个方向，对不对？是的，根据国土计划法，的确我们要先做环境的调查，然后根据环境的调查，我们要把灾害潜势比较高的划分为国土保育区。如果根据不同的灾害的潜势，我们要来调整它的土地使用。刚才您提的，从以您三个阶段来讲，就是包括一个土地使用的管理跟一个土地使用的规划，这两个是在国土计划里面都要来纳入的。那其实内政部长也很清楚，院长你本身也是土木工程出身的，你也应该非常了解。那所以在这三个月里面，我所期待的
你们能够做到什么样的程度。那你们做的，那下一任的他们愿不愿意去承接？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看到一个政党轮替里面会有一个非常怎么讲，就是会有一个盲点在。其实这是都是非常需要急迫，而且是真正走的是国家需要的方向。所以在政权交接里面，你们应该是要把这个方向要好好的去跟未来的执政者要去衔接的部分，要去把它论述清楚。那这个样子，我们国家才不会有一个空窗期，好不好？是委员，我刚才报告的这个交接项目里面，其实我们强调深度交接，这是一个重点。那接着我们再来跟两位讨论的其实你们也应该很清楚台湾长期是属于一个地震带。那我们的地震一般大概分成三种，可是我们是原则上是两种。一个就是我们在外海我们的欧亚板块跟菲律宾板块，在华东地区它的板块的挤压，这是我们最频繁最常发生的地震。那这一次我们的旗山断层就是在第42的这个地方，41这个地方41这个地方是40在40这一条就是所谓的旗山断层，就是美浓那一带。就像我们921特隆普断层，我们台湾所分布的断层大概51条。那51条并不一定代表每一条断层都是活动的断层也有它将近两三百年没有活动的。那究竟它哪时候会发生？坦白来讲，必须要很密切的长期的观察。断层在活动，其实它是有脉络可循的。比方说大家现在非常在谈论的就是我们台北好了台北的所谓的三角断层金山断层、新店断层。那台北的这条断层我们所经过的，你可以看到的如果依照国家地震中心的规模的研判，如果它发生 6.2 的规模的话，所造成的损害其实都有模拟出来，在国家地震中心都有模拟出来。那它所谓的在震度3、4、5、6、7，那所谓的强震或者是弱震或者是中震的地方，那会造成什么样子的一个该有的一个潜在的一个危险的方向，其实我们都有进行了一个模拟。那包括在这一次的台南的地方，比方说在后甲断层，它如果产生了一样的一个地震方向的因素的话，在永康、东区、仁德的地方会产生什么样的变化？其实我们在国家地震中心都有一定的一套的一个模拟的一个都有既有的它的数据在。那我们该有的东西我们都有，那包括我们的天然的一个风险的地图，这个是一个例子而已这天然的风险地图，比方说针对易淹水地区，然后以及土石流容易产生的地方，还有山坡地容易崩塌的地方，其实这些我们在整个的一个全台的整个的一个调查资料里面，我们都有一定程度的一个 data 在。那我今天要跟院长跟内政部长所提的就是说，这一些重要的是什么？是要把它套进来，要把它套进来，套进来了以后才能去规划出我们该有的国土的整个的一个如何来从它的低风险、中风险跟高风险做成它的区分。那这些套出来了以后用在哪里？就把它用到我们的当我们在现在的国土规划里面去，然后用到国土规划里面去，从这里面我们再把我们的整体的我们台湾的国土重新把它 run 一遍，然后再来就是什么地方能够开发，什么地方不能开发，什么地方能住人，什么地方要如何来处理。现在当前这些断层的图是经济部地调所他们做的，他们把这个原始资料做完调查完了以后就现在其实已经放在网站上面是公开的资讯，然后后面要去做像您现在荧幕上这个
显示的这个天然风险地图啊，这个就会变成到内政部这边来。内政部在整个评估台湾这个不同地方风险跟国土运用的时候，就会把这些资讯整合在一起。这个所以我现在要跟院长讲的就是说，单一个内政部做不了这些事情，这个必须跨部会的，不是一个内政部，我今天我要去把这些事情，这里面牵涉几个部会啊？牵涉你说河川的地方是内政部管的吗？你说山坡地是山这个整个龙林那个山上的整个的一个土石流的区块是内政部管的吗？所以以前的院长他们的看法已经没有去注意到这个区块，现在我们也不能再重新走一样的路，就把所有的就内政部你就可以做了，内政部长一个人做得了吗？你经济部长会听他的吗？那你国防部长如果真的要去各方面的军区的地方的话，会听他的吗？所以这个是一个跨部会，这是一个跨部会必须要去整合，这个才是一个重点。所以今天行政院要看到的面对的问题就是说，既然我们都已经有这样的一个共识，也知道问题点在哪里，那我们如何去跨部会的去赶快的把它整合出来，这才是重点嘛，是不是？那个报告委员，我相信这个内政部把这个基本的资料，像您刚刚这个荧幕上的资料整理到一个地步以后啊，需要跨部会协商的时候，行政院其实本来就有一个灾害防救汇报是由院长我自己主持，那么有一个幕僚单位是行政院有一个灾防办公室，那这个我后面我会再跟你讲哦。所谓的行政灾防办公室也好，包括我们的救灾的，这个后面我再跟你提。我们现在再接着好，这是921前跟后，这两个是差在哪里？院长你知道吧？921之后标准提高。这个就是我们针对建筑结构物也好，我们针对任何的建设结构物也好，它的耐震系数的提高。在921之前，我们看到它分成强、中、弱三个区块。921以后，它就只有分成强震区跟中震区。那这问题是在哪里？你知道吗？问题是说，在921这个这样子的设计规范订定前跟订定后所盖的房子，它的结构行为不一样。没错，那它的结构行为不一样的时候，我们今天我们政府要探讨的就是说，在921之前，而不是说所谓的老旧房子我定30年定几十年，没错，不是这样子的定法，而是定在我的设计规范做重新调整的时候，我们的整个的一个房，所以老旧房屋应该是以这个做区分点。今天在我常常举日本就好，现在我看电视在讲 SN 钢材，就是所谓的它的耐震系数会比较好，它是比较符合耐震的这样子的一个钢材。那 SN 钢材是怎么研发出来的？你们不清楚吧？ SN 钢材最主要是因为神户大地震以后整个造成重大的创伤，他们认为它耐震系数要如何来做修正，所以才研发出 SN 钢材出来。那一样的道理，我们经过了这样子的一个大地震以后，我们的建筑规范就做一个修正，做一个，因为依照我们的以前没碰过的，我们做一个强制的改变，做一个修正。所以今天我们依照这样子的一个规范，甚至于我们还必须要去重新的探讨，整个北部地区它是一个中震区，适合吗？我跟委员报告，没有错，在动二动六大楼，让我们的一个警惕就是什么？它这一次完全就是施工不良，施工管理的问题，完全出在施工管理。所以我们在未来如何督促，我们在整个营建上面，包括界牌也好，包括在施工上面也好，我们是如何来把它落实管理，重新要才把它检讨一遍。因为现在都只是在于纸上谈兵盖章而已，所以这一次看到的围观，包括它的钢筋的数量的不足，包括它的箍筋也好，包括续接器的搭接也好，这一些等等的这些问题，从这些我们内行人一看就知道，完完全全都是人为的问题。那这些人为问题都是在于我们的整个施工管理上。您讲的没有错，所以刚才在施政报告里面我已经特别说明说，建筑法
要拿出来重新检讨。那么内政部其实已经开过会，基本上会在建筑法里面补救这个问题，好不好？哦，因为我时间有限哦，剩十几分钟，我们接着再来讨论哦，再来看哦。其实这个就是我们台湾现在所面临的，依照世界银行哦，它的一个调查的一个数据，你们来参考看看。在全世界里面有一种灾，我们所谓的四种灾害，天然灾害就是地震、台风、洪水跟旱灾。一种灾害的160个国家，将近有25%；两种灾害的10%有90个国家；三种灾害的只有5%，35个国家。我们在三种灾害，我们台湾就占了73%了。我们是世界属于最高风险的一个地方，哎，这个才是我们现在所必须要去，真的是要大家要去好好的去思考、去警惕的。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长期我们台湾处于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地方，就是我们是属于一个高风险的一个灾害地方。那我们政府每次都是灾害来了救灾，救灾完了以后一片讨论，讨论完了没了。你看看历届以来，从921基隆河的整治、伊恩水、石门水库、莫拉克，我们花了多少钱？我们花了将近4000多亿啊！这些钱呢，效果出来了没有？完全看不到，4000多亿啊！所以我们长期以来，我们看到就是头痛一头，脚痛一脚，完全没有把钱花在刀口上。真正没有去好好的把这个问题找出来，去解决它透彻的、彻底的问题。包括现在我们这一次高雄气爆也花了19亿，台南我们现在出估我看不止60亿，都是钱。那这些钱我们不是说不能花，而是花在应该要花的地方，而且最有效率的地方，是不是？对，完全了解。报告委员，那个其实一个月以后，就是我们等公开这个土壤异化资讯的时候，要求内政部这边有配套措施出来。这配套措施我们现在大概有个心理准备，到时候配套措施出来会是一个我再跟院长讲哦，不是一个月就做土壤异化哦，必须要让社会大众知道的就是说，土壤异化跟一般的地震所受到的，其实它危险性、它的严重性是有，危险性没有那么高。土壤异化只是会造成建筑物的不均匀呈现。它就会造成人员伤亡的几率会比较低一点，不要引起社会的恐慌。可是土壤异化，你要在一个土壤异化区里面要盖房子的话，它所花的经费不是那么单纯的。您对外讲的说地盘改良，地盘改良真正在建筑结构设计里面，它只能算短期，它不能算长期，你了解吗？地盘改良我只是能够在短期让你的地盘稳定而已。当你长期的地下水渗透，长期的地下水在抬升的时候，它会恢复原来的样子，你知不知道？这不是说我改变了你的地，我做了地盘改良，地盘改良就100%永久就是这个样子的。所以我们在设计里面，我们在做地盘改良，只能把它弄作短期设计而已，不能把它当成长期设计，这概念不一样的。所以今天土壤异化区，你今天所以我一直刚刚跟你们讲的，要去套图。你今天它是不是又是一个易淹水区，又是不是一个土石流区？你要把它区分出来，而不是我今天我公布了一个土壤浅释的一个地方而，然后就没事了。它把它叠上去，这个叠上去的时候，就我刚刚跟你讲的国土计划法，赶快实行细则，赶快套进来。这套进来以后，我们的公权力才能施展出去，而不是说单一的我今天我公布了。土壤异化前世都公布了出去，引起恐慌，那怎么办？所以你要对外说明土壤异化所造成的灾害是什么样子，一般性的。当然，你有基状的大楼，土壤异化是完全不会影响的。如果你是一个重力式的筏式基础，那会它会造成不均匀的呈现。没错。那所以这一些必须要去对外去好好的把它说明清楚，而不要引起一个恐慌嘛。好不好？委员建议很好。其实，在一个月，我们为什么说一个月的这个时间，让我们去准备配套措施？其实就要准备这种沟通，对民众的沟通资料。您刚才这些重点，我们都会纳入我们的沟通项目，好不好？所以在防灾型的一个都更里面其实高风险地区，我们要先把它
处理是高风险地区。高风险地区不是单一只有土壤异化而已，你要把它易淹水也好，包括这些全部都把它纳入进来，然后以它的前后顺序，然后来施作，然后再来才是我们所谓的所。如果真的不行的话，那些高风险地区你平常也不是只有土壤异化，动不动就淹水，那我们把它做成滞洪池，把它绿化成公园，然后去找如何的一个异地，然后去把它重新的基地迁就，回馈它的整个是一个提高它的奖励各方面的，然后做出它该有的基本的最好的效果出来嘛，应该用这个方向来走，才会是我们真正有效能的一个方向出来，好不好？院长部长有什么看法？您讲的对，就是说在各种条件啊都是比较啊。看来这个土地不适合发展的，那么如果是已经继承发展的地区，当然我们要有其他的对应的措施。所以我还是讲啦，赶快把国土规划的实施细则，然后跟这一些赶快把它纳入进来，套入进来，然后实施细则赶快把它出来。其实这些的源头都在国土计划里面嘛，好不好？好。那接着、我因为时间有限，我讲一下高铁、这一次的高铁地震的停摆高铁的地震的停摆，就让我把以前的资料又把它调出来。高铁当初地层下陷，从1990年的一公尺大概多高，部长我不用我再说明了，到2000年的大概也都平均每年都是10公分，高铁每年都是10公分的一个地层下陷。那当初我们一直一呼吁。要如何来控制住高铁，让它不要地层下陷？可是最近我查了一下资料，没有控制住。你看，这个从2015年，我们还是维持都到5公分、6公分这样子的一个持续下陷。高铁的持续下陷，除了这个问题之外。我刚刚有给各位看到那两张图，那个921地震那两张图，高铁所走的，它高铁设计的时候，这个我大概10多年前我就讲了，高铁设计的时候，当初是921地震的时候的耐震系数设计，它所走的地方，从台北走到高雄，从台北这样子走到高雄，它所经过的几乎都是中正区跟落正区。可是921以后，这些全部改成强震区，它的整个高铁的结构设计没有因为这样子而改变它的整个结构型，因为它已经做到一半，然后再回归刚刚的地层下陷的地方。现在从2012年开始，我们发现高铁的地层下陷非常的严重，如果不紧急处理的话。我们的高铁随时会塌，随时会崩，这个都一点都不意外。可是今天我们从它的耐震结构设计，当初的921规范，它没有照这样的一个方向。那时候我跟高铁提，跟当初的交通部长003，那时候应该是003还是我忘了，跟他提，当初高铁所提的说，他们有自己经过他们的评估，有加强补强，可是没有经过第三者评审核。只是他们认为可以就可以了，这是当初的盲点。然后现在地层下陷的问题，本来我们是觉得是说，那是不是可以控制住？结果控制不住，它还是持续的下陷。那它持续下陷的原因是什么？就是地下水嘛，抽水嘛。我们本来我们的基桩那个院长，您本身也是土木的。基桩高铁它最主要的支撑还是在基桩，它的基桩它最主要是承载，可是它还是摩擦。当你在呈现的时候，整个压密呈现的时候，它跟基桩的摩擦，我跟你讲，我们现在的高铁的支撑的基桩有破损还是没破损的，无从查起。今天在日本的它的国铁那个它的铁路规范里面它是允许一年呈现4公分，因为它的呈现的挤压不会造成基桩的整个破损。可是我们看到每年
我们有的地方全部都是五公分、六公分的地方。那我们的埋在底下的基桩，这是我们看不见的，它是什么样？不知道。那时候影响的是什么？它的耐震啊。你不要说它的呈现也好，然后再来，当初它的设计规范，它是照前的规范，不是照后的规范。它的耐震的状况会是怎么样？所以这一次的高铁停摆的一天，才让我又重新把这些资料又找来。结果我一看，问题还是在啊，完全没有解决这个问题啊。我们再来看它整个的一个，我后来我就查了一下，在云嘉南的地方，它所谓的云漳地区申报的31万口水井，属于潜水井的皆不合法。这里面从105年6月完成复查进行辅导合法化的才多少而已，预计要到109年才完成啊！109年，现在是多少年？还要几年？然后嘉义地区其实也出现3公分的呈现，这个都是问题啊。那本来我们以为高铁可以安全了，可是我看到好像都没有哎。那个报告立委员，那个呈现的问题，其实我前一阵子也接到学者给我一些提醒，也请交通部跟高铁公司去看一下哈。您这边部分资料是对的，像这个呈现地区扩展到嘉义，您这边写的应该也没有错哈。这个嘉义这边抽地下水。去年缺水的情况比较多，但是后来整个资料过来啊，大体上还那个，我想请交通部长说明一下。是跟委员说明哦。那么事实上的话，确实刚刚陈委员所谈的，所谓的彰化云林嘉义的这个路段啊，那确实是属于，那么因为长久以来地下水的抽用的问题，导致了现阶段的窘境啊。那我要跟委员报告的就是说。在我们的监测的过程里头，其实长期从92年就开始做监测。那高铁地区最怕的是所谓的不均匀的呈现的问题，就是差异呈现的问题。所以目前我们也监测到有3个点，确实是比较特别要留意的，像云林的虎尾车站的特定区的这一块。它简单讲，差异呈现超过1500%，跟就会有立即危险嘛？跟委员报告，其实按照设。好，谢谢李委员的咨询。我们下一位，请黄委员郭昌。谢谢院长，有请张院长。哎，黄委员好。张院长你好，其实应该称呼您一声学长。不敢，因为我知道您1981年的时候从 Cornell 拿到 Civil Engineering 的 PhD 啊，我自己。2002年毕业的时候，所在的 Law School 刚好就在你的 Civil Engineering 的对面。每次在 Law School 往外看的时候，都会看到你们的建筑物，觉得 Civil Engineering 的同仁啊，非常的有趣啊。自己在做 Civil Engineering， 但是盖的那个建筑物啊，看起来非常的素朴。不过首先呢、啊，我对于院长在台南这次赈灾当中勇于认识的表现，那我个人啊。